充满大自然意象的色彩及空间，书柜与桌椅宛如一条蜿蜒且曲折的河流，天花板则有树枝及绿叶意象，让踏进馆内的学生或是校友、社区民众宛如徜徉在森林中。林边仁和国小近年改建图书馆，纳入资讯与共读资源，建置社区共读资讯站。仁和国小是屏东县最美的共读站，那之前在玉光国小也有共读站，好，那其实都是一样的理念。我们希望这个社区共读站所带起的是全校孩子，再加上整个社区，通通一起来建立一个书香家庭。所以呢，这个共读站对我来讲呢，是很好的一个带领孩子阅读的一个最好的起点。许多到访的学生强调，图书馆给人舒适温馨的感受，且很有大自然的气息，来这里很有放松感，因此更会想要来阅读。在这个里面会让人觉得很舒服，因为它的窗帘都是用各种树木的图案，可以让人觉得很安心。从那个门一进来，就会有一种森林的气息。然后也非常多书籍让我们增广见闻，是一个非常好的图书馆。学校强调，社区共读站不止共读，也纳入资讯站资源，因此包含3C 平板或是相关讲座活动都能分享给社区民众。然后我们也把社区资讯站的资源，就是融入到我们社区的共读站里面。那就是民众除了来这里就是阅读之外呢，也可以使用一些3C 的资讯产品，就是等于说不只提供给学校的学生、老师，也可以提供给社区的民众。透过学校与社区结合的共读站，不仅让到访的每一个人有舒适感受，也能获得所需资讯，进而喜欢阅读、享受阅读，营造校园连结社区的书香家庭。记者不一听张志豪采访报道。